100块钱能给父母做一顿怎样的大餐？先买点新鲜的五花肉，这些15块钱。爸爸妈妈喜欢吃螃蟹，买了4只，花了30块钱。再买5块钱的花甲，这3个硬菜也只花了50块钱。我爱吃的便当也才5毛8一个，新鲜的土豆8毛8一斤。真不敢相信，不到1块钱的土豆做成薯条能卖25。再买点妈妈爱吃的大虾，在超市买了6个菜，也才花了37，最后花了15块钱买了2杯奶茶。今天总共消费102块钱，因为家里的冰箱很多部件都老化了，爸妈也舍不得换，所以今天给他们一个小惊喜。但是老爸还是会说，家里面不是有冰箱吗？他们总是这样，舍不得花钱换新的东西。但是儿子长大了，赚钱不就是为了给你们花吗？这么大一个爆菜只要1块3，在饭店里烧成菜怎么也得卖20块钱。剩下的菜梗呢，切碎了给鸭子吃。没错，这是我之前套圈套的小鸭子，还剩18只，明显比之前大了好多。不在家的这几天，姑姑把动物们养得很好。再泡点笋干，烧个笋干烧肉。先来个土豆丝。妈妈说，在她小的时候，10块钱就能过个中秋节，现在10块钱连1斤肉都买不到。那时候1块钱就能买1打鸡蛋，现在1颗鸡蛋都快1块钱。再来个干锅包菜。这个虾真在膨胀，也不知道是海水的还是淡水的。小时候总是想着快快长大，现在长大了，发现还是小的时候快乐。我这一盘5块钱，在饭店里边不得收你个20-30，对吧？妈妈说她小时候螃蟹遍地都是，没人吃。现在时代变了，大家都开始吃螃蟹了。上菜吧。最后一个菜，100块钱，8个菜。爸爸接受新事物的能力特别强，不管是出去旅游还是吃一些没吃过的东西，都能接受。而且他还是个大货毛，妈妈就比较内敛含蓄一点。爸爸不管在哪吃饭，总是喜欢给我夹菜，并且会夸我做的菜好吃。他总是像个孩子一样，特别活泼，特别开朗。因为是妈妈教我学的说话，所以我说话方式跟妈妈很像，比较温柔。看得出老爸很爱吃螃蟹，都开始说螃蟹语了，哈哈哈。还这个冰箱大，这冰箱比那冰箱好看多了吧？那好看了。这个肉放在这个微波炉热线里边，肉放在里边不需要冷冻，1个星期它都没坏。这么厉害吗？现在它1个星期之后它还是新鲜的。这个冰箱不像以前那个旧冰箱都是味道，这个冰箱有全净位温度，9分钟它里边就没有什么味道。那还够好了，不像那个旧冰箱放菜有味道。吃完饭我们去收玉米，需要用拖拉机拉回来。也不记得我是什么时候会开拖拉机的了，只知道年年收玉米的时候我都在。在我们农村，会开拖拉机的男孩子就代表着已经长大了。我不会倒车啊，还是我爸。妈妈说，她年轻的时候100块钱可以买半头猪，能买30只公鸡，够我们一家人1个月的生活费。但是现在100块钱只能吃一顿大餐。